其实大家每次见到面，很多人给我的问题就是说，为什么你要做这个？然后，你开多久了？然后这东西真的有这么好玩吗？说实在话，就是我也没想过，就是我们可以到今天这个，就是做到这个地步这样。那这地步当然不是什么地步啦，就是说，可以持续做自己喜欢的东西，从改自己的车，然后朋友说，哎，帮我改改看。然后到我们也去给别人改车过，所以我们能够理解车主想要的是什么，然后我们会尽可能去了解车主喜欢的内心想要的。那当然，在台湾这个东西还不是很普遍，算是非常的次文化，所以我觉得沟通跟理解这个东西是必须要花很多时间的。比较特别的就是说，你可以不要给我们改，就是。你可以来聊聊，就是你也可以回家自己动手，或甚至是去找别的车行弄都可以。但是我们会希望说你能够多多了解这个东西。开始坐车的时候，时间就过得非常快，非常快，就是可能一年就过去了，两年过去，那你的回忆都是只有说我去年交了什么骑车的朋友，然后坐了什么车，我们一起办了什么活动这样子。莫名其妙，你的生活就已经被这个东西给占据了。那当然就是很爽，那至于多爽呢，可能我觉得很难用言语表达。后来呢，我们加入了燕婷跟小陈这两位伙伴，其实跟他们一起工作呢，可以说是很爽，因为我们都是比较直接的人，那我们也蛮想要彼此求进步的。自己喜欢玩车跟真的做这个不同的差别，是因为自己喜欢玩的话，我们可能只要改我们自己喜欢的样子就好。但是在这边做的话，牛仔队也是会先了解客人的需求，然后做一个很长的沟通之后，来了解客人真正想要什么形状、什么样式的车，然后去替他做出最适合他的车种。这样在这边工作，我觉得老实来讲真的蛮累的，但是其实每天。我是觉得做的越累，反而就越爽，因为除了每天可以碰到自己喜欢的东西以外，还可以跟小高、小陈他们一起做，其实不太像是一般外面公司那种上下阶级什么，反正像朋友一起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这样子很开心。在这边一起工作的伙伴，不管是老板或是同事，就是大家有一个共同的目标，然后那种向心力会让我一直想要。突破自己，虽然一开始做的时候真的踢到很多铁板，就算到现在也一样，但是你会因为他们的鼓励，或者是说就是对自己的一些坚持吧，或什么，然后会让自己，就算遇到挫折，你还是可以有动力继续想要完成跟他们一起的目标，这样子就继续往下走。其实我很佩服小高、燕婷、小陈他们。为了自己喜欢的事这样努力不懈，因为其实做这一行很辛苦，我来很常来看他们这样修车地方、改车地方也没有冷气。Bye-bye.